大鹏视频没看完，纵使吃鸡也枉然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鹏哥，我又来陪大家吃鸡了。大鹏玩刺激战场的时间很短，还不到两个月，是一个妥妥的萌新。于是呢，今天找了一位战神队友，想看看这个游戏顶尖玩家是多么恐怖的存在。那这盘游戏呢，就给你盘点一下这些战神玩家常见的一些操作，能不能学会就看你们了。首先第一点，要跳啊，就跳人最多的地方，航线一出来，哪里最刚跳哪里。这一把啊，我们就是要跳的机场，下来就是一片枪声。第二，看见空投一定要追，各种开车追空投，就连决赛圈的空投封个烟也要去拿，神装了又怎么样，拿空投是信仰。第三，哪里有枪声就往哪里跑，这个不用说了，别说是战神，就是大鹏这样的小菜鸟也是听到枪声就兴奋啊。第四，你还没看见敌人就已经被他杀了，跟大神这一盘玩下来，真的对这一点啊深有体会。在渔村附近，我们听见前面有枪声，准备一起包过去，我突然被路边的一个身影吸引了注意，原来啊是个机器人，当我把机器人打死，他们那边的战斗已经结束了。还有在我们攻楼的时候，我预判敌人在这栋房子里，扔个雷进去，成功啊击倒了队友，正打算去救人，大神已经把敌人干掉，隔壁房子里静静啊躺着他的盒子。还有就是决赛圈最后几个敌人，我连影子都没看见，跟在战神的身后，总是能看到一地的盒子。第五点，喜欢开车上天。第六点，枪枪打头，只要有预瞄时间，一定是对着头打，这样伤害最大，同时难度也很高。最后一点，嚣张，十分的嚣张，开车到可能有人的地方就疯狂的摁喇叭，生怕别人不知道他来了。决赛圈的时候还要站在最高的地方，带着我们一起跳舞。你说嚣张不嚣张？你说气人不气人？关键是就算这么嚣张，还真的没有挨打。只剩最后一个人的时候，我努力的寻找他想要拿到这个人头，可是当枪声响起，我就知道已经晚了。那么大鹏总结出来的特征就是这些了，这里面有没有你的习惯，你的技术又怎么样呢？快来评论区讨论一下吧，下期再见。